六个结尾的地方，来重点了。你选对了，选对了地方，然后那个地方你要拨在哪里？啊，截下一公分，不要超过一公分哦。啊，截下一公分左右，啊，一公分左右。为什么？你离截越远的话，它越不容易长根，大概越接近截越好。啊，好，你们先把它了解一下。然后环波的宽度呢？这个到底要波多宽？你们哦，波很宽，波很宽很容易干掉。然后波的太窄，它的形成层会 长出愈合组织，结果又接回去，血管又接回去了，养分又流走了。所以通常是玫瑰，注意哦，你拿到的玫瑰直径如果是这么粗，有没有？假如你玫瑰这么粗啦，你波。你的玫瑰这么粗，你剥掉的这个伤口的大概是它直径的两倍，它粗度的两倍，懂不懂？有人剥得很细，有人剥得太宽，都不适合，啊，所以这一点要记得。好，那会影响到你工作的这个叶片可以把它除掉，但是你不要，千万不要把全部叶片除掉，啊，这样都会被扣分。我举的这几点，你没有做到，都会被扣分，啊，都会被扣分。好，那你环波的时候为什么要练习？伤口要平整。冬天的玫瑰啊，其实玫瑰在我们南部还好，它如果成熟的话，它很容易波啊。但是有时候在冬天的时候，它树液比较不流通的时候，波不起来，或者你削切你在环波的那个深度不够的话呢，有时候波起来会里面藕断丝连。你只要有藕断丝连，它就好像血管没有全部割断，养分还是会回流。这样煎饼会给你扣分，好不好？现在这六大点开始做，你们可以做看看啊。那其实呢，拿这个切切刀的时候要特别小心啊，特别小心。你不要这样啊，我们的学生第六项伤口需要平整，结果他眼睛这样对了，这个呢，小来你知不？下面家己平啊。哦，我一想到这个，我都会很紧张啊。好，学生有时候他们的那种方法的，好。还有，我要你们练习，就练习说你到底那个伤口切到木质部要切多深，那个要靠你的感觉。你做过一次，你绝对抓不到啊、哦。然后再截下大概一公分以下的地方啊。哦哦、你要去感觉它，千万、哦、不要移动见山、哦、糟糕，像我有老花、哦、我现在已经有老花了，有时候实在、哦、看不准。好，那它两倍，你大概比一下两倍大概多大？其实呢，以前呢，如果我自己在做这个环波的时候，我不用这样的东西的，我都用那个什么美工刀或者超级小刀就很好用了。但是他考试就是坚持要这个。你如果拿那个工具，我们算准备的单位算违规，你知道吗？好，以前我记得我们在走苗环纸厂在环纸的时候，我都用超级小刀就很好用了。但是环波没有特殊的工具吗？没有，只要你能把它拨了起来就好。无线器。好，你把上面割，对不对？割一刀圆的，对不对？然后在中间拨一个洞，然后这样就可以把它拨了起来。然后你有时候把它挑它就起来。真的跨我，因为我们教书常盯电脑，我发觉真的很容易老花，你知道吗？对。然后你这个刀子，你现在一定不大敢弄哈，你会感觉咔一声有没有？然后你再大一点就断掉了。好、哦、像我这样一拨、哦、这样一整片就起来了、哦、那没有割到的地方，好、哦、像我这里没有给它断，那你现在把它补一刀，这样起来伤口才会平整。好、哦、你们来看整个这个季节、哦、弄起来那伤口很完整，形成层啊、哦、往外的韧皮肤都起来了，有没有？那、啊、如果你在冬天哦，有时候会扒不起来，会藕断丝连哦。
啊，还有他有的同学会用刮的，这得要去正医哈。真的啊，如果你像我一样有老花，把眼镜拔掉。